喷瓜，植物界中的奇葩，拉稀界中他顶呱呱，老头碰到，开心的笑哈哈哈哈。银木果灯草，植物界中的诈骗犯，它的果实小巧玲珑，酷似羊屎，所以它还有一个非常好听的名字——羊屎果草，哈哈哈。受害者屎壳郎屎到临头都没想到，屎既然还有假的，究其原因，要从羚羊的屎说起。每当羚羊随地大小便的时候，银木果灯草就会把果实混在其中，诈骗就此开始。银木果灯草的果实，不管是外表还是气味，虽然和羊屎毫无差别吧，但是简直一模一样。大郎来到事发地，短暂的思考1分钟过后，就过去了60秒，挑中了他的心中所使，和他一起滚回了家。至此，银木果灯草又成功了一单。归根结底，植物为了繁衍后代也是千变万杂。然而隔壁邻居千色垂唇兰，简称兰花，它的诈骗手段和银木果灯草也大差不差，只不过它是色诱，是一种专门诈骗单身狗的花。兰花为了得到黑蜂身上花蜜，把自己的花开得像雌蜂一样诱惑，而且还像银木果灯草一样，气味和形状基本一样，只不过兰花是自带花香，银木果灯草是自带屎香。随着味道而来的黑蜂看着不为所动的兰花，就行起了不轨之事。诈骗的第一步上钩，实操第二步，兰花将沉浸其中的黑蜂甩到花粉袋旁边，从而获得黑蜂身上的花粉。真正的雌蜂却只能在一旁观望，嘴上念叨着呸，渣男。然而兰花在得到黑蜂身上的花粉过后，就会无情地抛弃黑蜂，然后继续诱导下一位黑蜂的到来。由于诱惑力实在太大，黑蜂蜂拥而至，但花只有一朵，却还是没看上一旁的雌蜂。就算雄蜂双双组队缠绵，还是把雌蜂晾在了一边。问世间情为何物，直叫人把持不住。还有达尔文甲虫的求爱之路，坎坷的路途，漫漫的长路，遇到了不是同类的异类，风韵犹存，自带豹纹的黄蜂，试图脱掉他的征战盔甲，阻止他的求爱之路，进行一场无差别交流。黄蜂空有心，他却没有意。没有物质的爱情就像一盘散沙，有物质的爱情会被警察抓。逃离了蜂窝，又来到了蜂巢，还好这蜂有点小，他自知坚守本心就可俘获芳心的道理。经过一段也就是2个半段时间过后，遇到同类的他，内心过于激动，表现得太过明显，刚见面就用长在头上的手给对方一个拥抱。上来就拥抱的热情邻居以前很多，现在也不少，对方用同样的方式还了一个拥抱，增加邻里邻舍的感情。邻居之间需要互帮互助，才能把邻里关系维持好。他始终牢记着，爱情是婚姻的垫脚石。为了邻居等会不受累，双手一松就把邻居送回了原地，还有屎壳郎当垫背，减少了落地的冲击感。然后他到了求爱之路的终点，替邻居负重前行。时光匆匆过，1寸光阴1寸金，3寸光阴1个心。年纪轻轻就已经这么年轻的黄蜂，回家啃着树皮盖起家，为了下一代承受了他这个年纪应该承受的事。不过没事，等蜂蛹大一点过后就可以起锅烧油，大火爆炒。对。